大家好，欢迎来到轰隆兄的频道。今天我们这则影片，我们就来看看为什么台湾这种亚热带气候一样可以种植日本的我们的高需能量的风水梨啊。那我们就直接开始。说到水梨，我自己大概也是摸了20年了。然后我们这个区块啊，种水梨的年限啊，也来到约30年左右啊。所以如果要谈论水梨，我应该是有办法说出一点东西的吧。我们说到水梨就先讲到我们的蔷薇科，就有包括于什么桃李、梅杏、草莓，然后樱桃、樱花、梨、苹果这些全部都是蔷薇科的。有没有发现这些东西啊，全部大概都是来自温带温带气候。大陆那边当初引进一些衡山，就是我们最普遍常做这种我们底部树种的衡山梨，然后后面才又陆续出现一些什么4029啊这些来供我们果树生长。然后以梨子来讲，什么衡山梨啊、4029啊、娇莱啊这些，就是属于比较低需能量的，就是在台湾有办法正常开花结果的品种。那我们今天如何在我们的亚热带气候种植出我们这些高需能量的水梨啊，像什么风水梨、杏水梨，然后还有新兴梨这些品种。然后以我们目前嫁接的就是风水梨跟台湾自己育出来的甘露梨。以风水梨来讲，它的需能量会要达到750到800个小时的低温，就是温度要大概来到7度冬天温度来到7度，大概一个月左右。像我们平地这边，你不太可能达到7度1个月嘛，所以在我们这边的它的原树种是没有办法长出花苞。日本比较冷嘛，他们大概会在11月那边就开始落叶了。开始落叶之后，果树就开始计时然后风水要800个小时嘛，所以我们就是从日本买那个准备要开花的花苞，然后之后要在冰箱让它催芽让它冰箱的温度不可以太高，也不可以太低，大概落在7度左右太低也会把花苞冻伤。然后冰一段时间之后，我们再拿那个花苞嫁接。现在你看到的这个就是我们当初12月多嫁接的状态。我们这个就是把梨穗这样剪成一支一支的，然后还要问蜡。沾蜡的原因就是要防止水分散失嘛。我们那个前面嫁接什么接芒果啊、接酪梨啊，有的没的，全部也都是要使用什么石蜡膜啊，这些就是防止水分散失。剪枝之后找到合适的枝条之后，做一支一支像这样子，我们一支一支把它嫁接。这个要大概耗时也要几周，从第一颗开始接到后面也是要几周的时间啊。像这里就可以看到，这些就是不同人接的。我们现在是水梨是开放认养这个看这个袋子颜色不同，这就是接我们不同的品种。像今年我们介公他们有试接一些杏水梨这个杏水梨我们目前吃起来就是跟风水梨的肉质有点像，但是它比风水梨小颗，所以论吃的话，我们还是比较喜欢风水梨因为它真的太小了。然后像风水梨跟甘露梨我们为什么会主推还是风水的话，就是因为甘露梨虽然可以很大很重，那个称起来然后或者是送礼很好看，但是你吃起来你就很明显发现那个肉质的细致度跟那个水果的香气还是真的是有差。那我们刚刚拉回到12月，我们嫁接一根一根接完之后，它会开花嘛，开花之后会炸出一堆花，然后你要之前就有介绍过了，你要拿那个掏耳棒去沾花粉，这个花粉看起来会红红的就是有加昂环碧，我们要染色，将花粉染色之后，我们点过就可以有效的去分辨，而且花要耗时2到3周，一朵每一朵都要去点，然后2到3周之后，它花谢了结小果，
像那个点了一个花苞，它里面是有很多一个花芽，里面是很多花苞嘛，榨出来有时候榨出了5、6朵，然后你要这样一支一支再去把那个果实疏掉，留比较好的，大概疏到剩下2到3颗，然后你在套袋之前，要再把叶子一个一个全部把它徒手用人工手工把它捏掉，捏掉，接下来就剩果实了嘛。当然就是要先套小袋子。至于为什么套小袋子，这个就是让它幼果果实还小的时候，不要被风吹啊、摇来摇去什么的，就先套个小袋子去保护它。等它长大之后，它会把里面这个袋子撑破，然后就是先套一次小袋子，再套一次大袋子，这样就是要再2份工啊。但是就是可以确保你果实的品质是比较完整的。我们这个时间大概会是整个台湾属于比较早期，我们算是最早的一批出来可以采收水梨的那个农家啊，我们这边算是最早的一批。然后肥料，有的那个要用糖蜜，然后加上那种国际的那种过期奶粉，这个整个这样熬补呀，每次这边就是放一桶那个机器在这边发酵，然后喷那个有机肥啊，这就算是有机肥。然后现在6月多，它原本叶子啊也都是全部剪掉的，现在也都长出来了。好像这个时候差不多落在我们可以采收的时间了。是摸大概有拳头大一点，就是有点大小，然后把它剪下来。像这样子就有了嘛。我们来看一下，刚刚拿到一个这个大颗的，我们看一下，像刚刚那样子，我们把它剪下来，有没有？它这个已经开始爆袋了，这个小袋子都会被它撑爆。这个大颗的，这个看起来应该都有这几百克啊。这个都比就是你手掌抓它是有一个它的棒球啊、垒球那种大小。那像这个果树啊，我们这种嫁接日本花苞的这种做法，一般像你们这种一般人可能比较做不到。那像一般人要种什么东西呢？你可以去种4029，我们的4029的蜜水梨它虽然就是果皮绿绿的，但是它吃起来也是大颗，然后肉质也是细，它就是属于高甜高酸的水梨。然后风水就是属于细致高甜，大小中等。今天这则影片呢，我们帮各位争取到了，我们有30箱。因为水梨这个东西啊，它非常非常的好卖，所以我能要到的也不多，我们就先在这个频道试卖，我们就是限购就是30箱，我们这个整个频道就是30箱而已。像这个基本上。那个以前出那个200箱、300箱也是不够卖，我真的没有在跟你豪小，就是不够卖。我们这边已经种了20几年了，这个口碑也都打出去了，所以这个真的很好卖啊，跟火龙果酪梨的那个销售程度啊，这是不是一个级别啊？然后我已经极度帮各位争取了。那价格的话，我在影片片尾。我会放上我们的价格，那我们去看一下我们采收后分级跟那个拆袋子整体的状况。这个像这样子在堆叠的时候，这个也要很小心啊，你放都要放平的，因为这个树枝啊，怕会去跟其他的袋子做碰撞。这是我们刚刚采回来的。那我们回来这边第一步啊，我们会先把它拆开。像这个就是之前套的那个第2个大袋子，我们就这样子把它拆开，然后到旁边那里，我们会用床垫把它处理的下卡，像这样子把它拖出来，拖出来，它有大有小啊，像这个就是比较小颗的，我们这个拆要很小心啊，以免它整个被拔掉。它如果这个被拉掉，这边就一个洞，这个就不能卖了。那接下来我们会拿这个剪刀，这边都是磨钝的这种这样子剪，把它这样子剪掉。像这样子，这样就可以放在这里。然后之后我们再装
装这个泡棉哦，泡棉套，然后这样比较不会撞伤。我们分节区域，然后就是我们像目前因为量就是中规中矩啊，也没有就是也是自己分，我们就是用这个也是用很久的机器这样一直分哦，自己人工分级，然后后面就是装箱。那我红龙兄绝对不在好小的，我们现场切，现场测甜度。这个是比较小颗的嘛，我们测甜度当然用小的嘛，那个大颗的要拿来卖哦，我们用小的测甜度，大的会比小的再来的好吃一点点。我们如果小的甜度就很 OK， 大的一定就是赞。我们测甜度，我们马上削，这个就这样削一片嘛，削一片下来，然后我们的糖度计，糖度是糖度，甜度是味觉哦，所以你测出来的就只有水果的含糖量，以你的口味来讲的话，还包含水果的酸度。如果酸度比较高的水果，你会觉得它那个甜比较没有那么甜哦，就像葡萄啊，葡萄其实蛮甜的。就是如果带酸的水果，像荆棘其实有9度，但是它酸度很高，你就吃不出它的甜。啊，像水梨、梨子类的，它是属于比较无酸的水果哦。啊，无酸的水果大概落在10度。到12度就很好吃了，就很甜很好吃，多汁无酸的10度到12度就很好吃了。啊，像那个14、15度的多汁的话，就会开始有一点小腻的那种味道。那我们现在就直接挤，好，这个甜度计，哦有哦，你看水是很多的哦，还有很多水哦。哦，我们马上看一下，好，我们现在马上量，哦，这个就不好小的。我们糖度来到大概10点多快11度那边。哦，这个以水梨来讲啊，算是一个还不错哦，蛮漂亮的一个甜度。我这个吃起来，肉质是细致的。我建议各位啊，皮还是削掉好了哈。那个削皮之后，那个肉质啊，它那个细致度会吃起来好吃很多啊！像这样子，皮削掉，这样切，哎呦吼，这汤就多有无？这个就是那个好吃的，比较好，就是比较好入口的一个状态啊。那关于我们水梨订购的部分，那我们现在就是把它分成8个级别，从5级到13级，我们价格为就是打在旁边。我数字都打在这里，打在旁边这里，你们就自己去看。然后我们5级就是30颗，5级大概多大？我拿给你看，5级就是5两，大概5两左右啊，5两的重量。那这个是12级，这个就是大概落在12两，就是大概这个大小。这个是水吧，水的大小，搭配这个，这样比较清楚。从我们一开始的剪枝那个嫁接、开花、授粉，然后蔬果啊，一直到我们现在这个采收，这算是一个整个这样子的记录集啊。那我们这集影片就先到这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底部可以留言、按赞加订阅。那这个就有缘人买得到的，恭喜你。那我们就下次再见。